截至目前，中国已与17个非洲国家签署19份应对气候变化南南合作谅解备忘录，其中在低碳示范区建设方面，与塞舌尔签署应对气候变化南南合作低碳示范区建设的谅解备忘录，并正在研究推进与尼日利亚、莱基合作建设低碳示范区。在减缓和适应气候变化项目方面，共计援助一个微小卫星系统、一个气象卫星移动接斗站、一座太阳能光伏发电站、3000余盏太阳能 LED 路灯、20000余套太阳能光伏发电系统、近20000台节能空调、80余万个 LED 节能灯具，为提升非洲相关国家减缓和适应气候变化能力提供了有效支持。